珍爱台湾，让人民过好日子。欢迎收看《无色觉醒》，我是刘碧荣。那么今天呢，想跟各位谈一下，从慰安妇的事情，我们来看台湾跟日本的关系。那这一阵子，你发现日本的右翼团体啊，那么他到台南国民党党部去抗议，一脚踢了右慰安妇的这个铜像啊，那么让你台湾人民非常的愤慨，非常愤慨。我们觉得你不只是侮辱这个台湾人，你侮辱女性，而且你代表着日本的这种帝国主义右派的心态，大家觉得非常的愤怒。那其实这个事情呢，可以从好多个角度来看啊。我们在愤怒之外呢，我们看这事情到底代表什么意思？其实如果单就慰安妇的这个事情本身来讲，这当然是当时战争的时候一个悲剧。那当然我们对于这个慰安妇的阿妈，那么迟迟没有得到一些正义的一些回馈啊，或者一些日本人没有反省，我们也觉得蛮难过的啊，替他伸张正义。可另外一角度来看呢，其实你真的看慰安妇的事情呢，其实它整个事情是有点被政治化或者被民族主义化。其实真正很多一些学者深入思考来讲呢，慰安妇的成因可能有很多啊，但是呢，更正要砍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件事情，慰安妇事件后面所代表的，比如说它到底是殖民国家跟我们台湾之间的关系，或者是父权心态的这个关系啊，不管从殖民，从父权心态跟本地社会中的互动，这是本来是可以做理性思考的一个事情，但是为什么后来会变成这样的一个政治化或民族主义化呢？那一个原因当然就是日本的右派的势力起来，然后军国主义可能复苏，让我们觉得非常不放心。那另外一个原因呢，那它就是政府，台湾政府本身，你似乎是那么连日去抗中的这样的一个心态，连日抗中的心态让很多人对日本有顾虑的，或者反对连日抗中的这些意见起来以后呢，他就反对政府的，你就抱着日本人大腿或者怎么样跟日本人走太近的这样政策，所以这当然引起一些民族主义的那么一些情绪，一些反弹。所以我们对你仔细来看，我们对台湾跟日本的这个关系，那么不管是和安的食品啦啊，和食品啦，或者说慰安妇的事情啦，或者以前日本在台湾的殖民统治啊，到底有功啊还是有过啊，那很多问题其实都没有非常理性的一些思考，那么都在这个大的一个当前现在政治情况下的那么大家一些立即的一些反应。那所以为什么怎么样能够让他思考呢？我们怎么样冷静来思考呢？好，你一派人就批评政府说，你看你们这个忘掉了民族主义，那么你忘掉了这个你太亲日了啊。可你反过来讲，如果就蓝军这边来讲，那你完全从民族主义的角度来看，那我们到底要不要跟日本和解呢？你看中国大陆基本上他也是非常强烈的反日啊，可是中国大陆现在也在跟日本在开始和解啊。那如果中国大陆也跟日本在和解，那台湾跟日本的关系到底是什么样的关系？我们是和解呢，不和解呢，是情绪呢，还是可以理性的考虑呢？我们可不可以静下心来仔细来看这个问题？当然历史学者说，我们还原到历史来看，就我刚刚讲的，那么我们是不是从这个殖民主义啊，但本地的国家呢，就是台湾呢，还有父权心态来看这个问题？那可是我们政治学者看的应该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日本的外交到底跟台湾的外交它是怎么样的？我们打日本牌或者看到日本到底是不是个务实的一个做法？你不要讲说民族主义情绪，我们就去国际政治权力的角度来看的话，你看到现在日本为什么跟大陆开始和解呢？理由很简单嘛，日本过去呢，它很多时候呢，它是跟美国走得比较近。过去日本总是认为说，我要跟美国关系搞的话呢，那亚洲周边国家这关系其实我就可以不太顾了啊，所以他不顾台湾的反应，不顾中国大陆的反应，不顾韩国的反应嘛，他就跟美国走得比较近。但是慢慢发现美国不见得可靠，所以美国不见得可靠，所以安倍晋三是非常务实的。你可以看日本的政策，从今年开始，他很多的高官呢就逐渐到中国大陆访问。那么八月底的时候，麻生太郎也到了中国大陆，要开了这经济的会议。那么更希望呢，你看在现在在海参崴的这个俄罗斯版的这个那么这个经济论坛上面呢，哎，你说这个安倍也去了，他当然也会见到习近平，他当然也希望跟习近平能够见面，然后邀请习近平是不是今年的。或者明年可以到日本去访问啊，那他们有个高峰会议，那今年刚好又是1978年日中友好和平条约的40周年，那从日本的角度来看，那当然希望说不管是友好和平条约，那是不是能够加强。中国大陆呢一定也会用的时候再次确认一个中国的原则，
所以你发现整个日本它慢慢慢慢在国际政治现实主义下，它整个就慢慢的就往中国这边去倾斜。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如果台湾你的这个执政当局你再去说啊，我去联中去联日去抗中，你不觉得政策本身很不务实吗？你不觉得这完全是一厢情愿的想法吗？是不是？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非常冷静的来看台日的关系。我们觉得台日关系非常重要，就好像那么中国大陆也觉得它跟日本的关系很重要一样嘛，啊！但是台日关系重要的情况下，我们怎么还顾到台湾本身的利益？怎么样的能够在两岸之间有和解？我们是放在台湾、大陆、日本的这个大的框架里面，我们就找个比较好的位置，这才是务实的想法。所以不管是蓝或是绿，都靠民族主义或者靠情绪互相攻击，其实是于事无补的。珍爱台湾，让人民过好日子。我是刘碧荣，我在无色觉醒。